完了，翻车了，翻车了。潍坊19年奔驰 E， 注意了哈。看完这个视频，我能给你省3万块钱。18、19、20、21年的奔驰 CE264的发动机，当你的发动机故障灯亮起了，并报这个故障码，注意了，拉车。这就对了，这是264发动机的一个通病，直接干就完了。拆下钢头，这个车还没有出质保。看一下这两个气门有什么区别，看到吗？是不是发黑呀？一会我给你验证一下奇迹的时刻。这种问题我们已经处理很多了。如果你单一的换一个气门，那是永远解决不了这个问题的。需要一个很牛逼的机加工，看到了吗？这才是核心，洗得一尘不染，让配件全部供应，所有的零件必须清洗干净，并用原厂刹车。修这个发动机里边有很多值得注意的地方。今天车间依然是满满的，试车一切正常。